我就在这沙滩上躺着玩手机，这样子对着天空，对着大海玩着玩着，突然，不是，哎，哎，来瓜呀，哎呦，可爱死了，乖！你看他，非得把那个臭脚放在我头上，你脚臭不臭闻闻？哎呦，香港脚！家人们看，这是泰国的什么呀？唱片车吗？不是的，家人们误会了，它就是卖那个炸的小虫子。天哪，这个里面也太有特色了啊！这东西好个性。这个是芭提雅的 Big Buddha， 就是大佛。好像在每个城市都有一个这样子的大佛。逛商场偶遇大佛像起来，好专业感觉，小朋友大人都有。你看这个墙很亮，以为它是里面有灯，对吗？但其实不是。你看我这个垃圾，这个标志，它就是有点发荧光亮的。其实它是被灯照的。你看它的上面有这个灯，一照就好像这些东西是自己发光的。咱们今天在这个我常吃的小摊上吃一个，猪肉还有皮蛋配米饭。你看那个鸡飞得那么高，好好笑。晚上来这里了，塔塔呀，然后这是晚上的样子，好舒服。这里就是人很少，然后晚上也凉快，特别舒服。我爱芭提雅。这家店真的好有特色，它就是非洲文化的服饰店。这店主太有想法了，把这个店装饰的太有感觉了。看里面，店主也是雷鬼爱好者。在我酒店的小猫试过它几次狗粮，现在每天都来找我。如果它换家，快给老师喂食，快给老师上饭。刚干完了一碟子炒米饭，作为回报，又骑上山了，又骑上山了。看一下海岸线，哎呦我的妈，好爽，好爽！看狗子在音乐声中睡得多安详。我也来唱两首。情不移，我的爱不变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我不是刘德华，不给你唱忘情水，也不是张学友，我不给你唱吻别。但我想郭富城，对你爱不完，变成黎明，笑着给你唱5-0分的浪漫。我不是刘德华，不给你唱忘情水，也不是张学友，我不给你唱吻别。但我想郭富城，对你爱不完，变成黎明，笑着给你唱5-0分的浪漫。我不明白为什么一定要分开。